那么怎么会刚好当天呢？不但呢说是执勤的巡逻艇，因为是新型的所谓多功能艇，所以反而空间不够装记录器。那么又刚好这些执行人员身上都没有摄像头，而且呢，最终连那个安排呢是要负责搜证的那个海巡人员也刚好说是忙着救人，忘了开启录像机。你相信吗？我是王炳忠，王炳忠来了。我是王炳忠，王炳忠来了。大年初五发生大陆渔民不幸被台湾海巡人员逼死的惨案之后，台湾当局原本以为只要呢来一个置之不理就能够混过去。然而随着大陆呢用具体行动来反制，如今民进党当局呢开始呢又改用另外一招，就是呢以为只要好像表面装乖认怂就可以把这个事情善了。不过呢，我们看现在一桩又一桩的猫腻才刚刚爆出来。比如说呢，在这个事情发生第6天呢，台湾方面终于说是承认当初来不及录影，所以根本没有影像资料。然而呢，一开始的说法可不是如此当初呢，第一时间呢，台湾方面的讲法是说，相关的影像资料呢已经交给了检调单位，因为侦查不公开，暂时先不公布。如今呢，又说，根本当初没有录影，所以这前后讲法都不拢，恐怕是不是有灭证之嫌，还要呢彻查清楚。那么同时我们看到，那就是呢，台湾呢这个金门的地检署呢披露了，他们在这个侦讯过台湾海巡人员之后，得到的答案是说，当时他们确实一次又一次的冲撞大陆的渔船快艇，才造成翻船。那么这个讲法也是一开始海巡署呢想尽办法遮掩的，只说是大陆渔船自己蛇行才会翻覆。但是我们看到，包括生还者他们呢也接受陆媒访问，说如果没有被冲撞的话，就算蛇行也不致翻覆。他们说呢，他们是不断的被台湾海巡部门的人呢来冲撞，甚至顶翻他们的这个渔船快艇，才会造成呢出了人命。所以我们看到现在国台办呢发了声明，那么发言人表示说在两岸同胞以及遇难者家属强烈要求下，台湾有关方面才承认是因为台湾的海巡舰艇冲撞导致大陆渔船的翻覆以及人员伤亡。但是呢，国台办也批评说现在台湾方面仍然以各种理由在推诿塞责，对事件真相呢还想要做各种的遮遮掩掩。那么我们来看其实确实是如此。因为呢，如果不是大陆生还者的指控，以及呢这个金门地检署的承办检察官还算是有担当的把事实说出来，否则台湾海巡人员根本不会承认是他们撞翻了大陆渔船快艇，才会造成惨剧。同时呢，我们刚刚也讲到了，这个说是当初来不及录影是非常诡异的说法，因为第一时间为什么不这么说呢？而且我们讲这个呢，所谓录影按照台湾海巡作业的 SOP 标准程序，除了各个巡逻舰艇的这个船上呢，本来就应该有固定的摄像记录仪之外，包括呢你去执勤的海巡人员，你的身上包括胸前，包括你所戴的头盔上头，都应该有相关的摄像头。就像是警察在抓这个交通违规的时候呢，身上也都要别一个这个我们讲做密录器，要来全程录像。如果到时候有争议呢，才能够作为一个证据那么怎么会刚好当天呢？不但呢说是执勤的巡逻艇，因为是新型的所谓多功能艇，所以反而空间不够装记录器。那么又刚好这些执行人员身上都没有摄像头，而且呢，最终连那个安排呢是要负责搜证的那个海巡人员也刚好说是忙着救人，忘了开启录像机。你相信吗？同时我们说台湾的海巡部门的这个新闻稿，其实就已经是自己呢都自己暴露了一些非常诡异的这个猫腻了。比如说我们看这个新闻稿的内容里头提到说当时呢同仁是为了保持平衡，才能够呢去强行登检，所以呢就没有办法同时用手去手持录像。那这段话不就告诉你说，所以当时执行的这些海巡人员，他们要强行登检吗？就是要强行去登上大陆渔民的快艇。那登上去要干嘛？不就是要逮人吗？要扣人吗？所以这个和台湾一开始所讲的说我们都只是驱离，广播驱离，把他们赶走不一样嘛？你们是想要去把人抓回台湾嘛？
我们知道，从去年5月份呢，台湾民进党当局就改变了规定了，说授权给第一线去查缉的这些海巡人员可以干嘛？可以呢自己决定是不是要对大陆的各种船只开火，还说因为海巡不算是军人嘛，就算开了火也不会有战争的问题。那请问有必要这么往死里去进行这种所谓的追缉吗？何况那个京夏京之间的海域本来就是共同重叠的渔场，所以在这样一个本来就存在着争议的海域，大家都是各自有默契、互相尊重的。讲白话一点在过年期间还会出来做各种海上作业的渔民，本来就是甘苦郎，是辛苦人是辛苦的讨海人，为什么要这样子把他们往死里逼呢？那到底是表演给谁看？所以现在很多人说，就是美国要台湾去做各种所谓你大陆越界，我就要驱离你因为美国人不满说每一次大陆有一些什么军机军舰进入到台湾所谓的防空识别区，台湾都不够强硬，没有去表现驱离的这个意志这个过去新闻都报道过的。所以现在美军顾问都入驻了金门的2栖战斗营了，就是要督军就是要你台湾要勇敢你们要去冲问题是好了，这台湾自以为抓几个渔民在这种小地方要逞凶斗狠，结果如今大陆人家正规军来了，现在呢海警开始常态化巡查了。我们看解放军在台湾周遭常态化的这个巡航了，台湾又怂了。所以当时佩洛西窜访台湾以后，大陆解放军真的展开军演，台湾乖得要死人家都打了导弹也不敢讲不是吗？现在也一样现在海警呢要登船啦也要来查这个台湾的这些船只啦。结果呢，台湾方面呢，就说你们可以自己掉头走你们不要给他检查黑跑掉。你如果到时候自己跑掉了，你就掉头走了，就发生了误会，发生了冲撞，谁负责台湾的这些民进党当局的高官他们是讲话讲干话，然后呢让你们自己去承担所谓西斗友是不西拼斗的尤其呢，我们看这台湾军方更有趣了，台湾的这个防务部门邱国正他说关于大陆海警相关的查缉，他们是不会介入的，免得引发战争爆发。所以现在通通大陆真的正规军来了就秒认怂。那么所以我们说这回讲这个所谓当初根本没有录影，是真的当初忘了录，还是一开始忘了就要编谎话说我们没录呢？是忘了录，还是忘了一开始就说没录？这个现在也要查清楚尤其像这个事件已经被证实，根本是台湾的海巡署呢，他们呢一再又一再的这个冲撞才造成命案。所以是不是因为这个事情本身实在是呢对台湾方面太不利了，所以不敢公布呢？包括有人也怀疑了，说是不是台湾的海巡人员根本呢有开枪示威，才会呢逼得大陆的渔船呢必须要蛇行。我想这个现在已经不是单纯说是可能有点争议啦，可能是这个所谓两岸之间呢大家口角冲突劝和就好了，这是杀人命案所以要查清楚到底这是过失杀人还是蓄意的杀人。那么再来我们说此次事件其实也是一面照妖镜。我说这个照妖镜呢，除了照出民进党这种呢就是欺软怕硬的这种尿性以外呢，其实呢它也照出了台湾的在野党在这一次呢，我觉得也是表现得非常的不好你说这蓝白两党呢，有一些大陆的朋友呢都很寄望说，这个现在呢蓝白两党合作，然后在野党发挥战力去监督民进党。可是你看现在呢，台湾的这个立法院所谓呢刚刚开议，结果这些在野党的立委们呢，宁愿花很多时间去做什么抢麦克风的这个抢麦秀，去搞各种议题的这种小作秀。可是呢，真正现在呢冲击到两岸关系，很有可能紧张会升温的问题，照理讲，在野党立委可以要求彻查真相赶快把这个事情查清楚，免得两岸之间的敌意螺旋升温可是你看。这些在野党的立委他们在前几天几乎都没有讲话在野党的政治人物政治领袖也都很低调，那么都觉得说配合民进党混过关就好，一直到大陆强硬的手段祭出来了，现在呢才终于比较面对这件事。可是还是有很多这种伪善的人他们在那儿说，我们要和平千万不要冲动所以你看到很多平常呢好像也是比较亲近大陆的，或者是大家很多人以为还是支持合统的。
结果这一回啊，通通啊这个假面具啊都这个露馅儿了。大家看清楚说，搞了半天你们也是用和平的幌子，结果呢，好像啊大陆的渔民的命呢就是活该的一样。所以我们说啊，这一次呢也是照出了所谓台湾社会啊，天天讲我们是民主、自由、有人权的这种谎言、这种假面具。就像过去我们看啊，这个美国的国会山庄发生暴动之后，大家才看到啊，那个佩洛西呢，不是当初在那儿说什么香港的暴动是美丽的风景线吗？等到美国自己发生暴动，他完全话都不一样了。这种两套标准驰名双标，其实台湾也是非常恶心呐。面对美国啦、日本啦、菲律宾啦、越南啦，对台湾的各种欺负剥削啊，都乖得很。唯独呢碰到大陆，哎呀，天天在那儿装的好像啊，真的，哎呦，台湾尊严很重要。其实呢，根本呢就是欺善怕恶、欺软怕硬。尤其呢，这回我们也看到啊，包括大陆生还者他们的控诉，包括这个不幸呢罹难的大陆渔民他们的家属呢，到了台湾啊，到了金门，然后呢去表达说呢，他们不愿意现在就让遗体火化，他们要求真相。可是这些声音在台湾媒体几乎你看不见，都被淡化了。相关的这些新闻呢，也都被封杀了。所以这个也再一次告诉你，什么叫做台湾公平、公开、公平正义，也通通都是骗人的。最后啊，除了照妖镜，也给我们启示，那就是台湾俗语说得好，扔头请棍。这土啊越软，人家呢就越敢往下往深里去掘。民进党呢现在就是如此。那么呢，吃定了说大陆呢希望两岸一家亲。吃定了大陆呢，希望两岸能够呢有这个和平交流，所以动不动的以为拿这个所谓交流，拿两岸一家亲作为一种要挟大陆的筹码，而最后呢就造成了醒低压造，醒囝不好，也就是宠猪，最后这猪啊把你家的灶都给翻了，宠小孩，最后的这个小孩就变成了不孝子，倒过来呢还来欺负你。这也就是呢，我们看到呢，台湾许多政客及媒体人的嘴脸，完全呢是标准的小人得志，逮到了机会，他们就搞些小动作来阴的各种的欺负大陆同胞，而面对大陆正规军出来了，他们又立即的表现媚态，在那认怂，可是一边认怂，一边呢还是笑里藏刀。所以啊，面对如今看到民进党当局好像呢有那么一点呢讲道理的模样，就表示呢打蛇打到了7寸，那么更加呢宜将胜勇追穷寇，不可沽名学霸王。我们更加呢要坚定立场，继续呢摆出这个真枪实弹，如此台独分子才会真正得到教训，不敢造次。